智力北伐，一统中原，一代枭雄蒋介石做梦也没想到，统治中国22年，曾经万人之上的他，却仍逃不过虎父多犬子的命运。虽然子孙后代人丁兴旺，前前后后有6个孙子，可蒋介石的孙子却参差不齐。大孙子酗酒成性，唯一一个优秀的后代，竟然还不是亲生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蒋介石后代的现状又如何呢？欢迎百度搜索"蒋介石后代"，了解更多历史故事。点个三连，精彩故事马上开始。蒋家后人一惊一乍，对于自己的2个孩子，蒋介石可以说是煞费苦心。正所谓"虎父无犬子"。蒋介石的亲力亲为也造成了蒋经国和蒋纬国的优秀，可相比于这两位父辈，蒋经国、蒋纬国自己的孩子却让一代枭雄蒋介石大跌眼镜。蒋介石的长孙蒋孝文从小就是蒋介石的掌上明珠，作为当时蒋家王朝当仁不让的继承者，可相比较于祖父和父亲的期待，蒋孝文的表现却多少有些不尽如人意。这位蒋家的大公子，对于学习非但嗤之以鼻，还常常跟着狐朋狗友四处以玩耍为乐，沉迷饮酒，寻欢作乐，怎么看都像是无所事事的纨绔子弟。即使是在美国留学期间，这位蒋家大公子也将父亲寄来的生活费全都在酒吧一掷千金。尽管美国的读书生涯让蒋孝文邂逅了他一生的知己，可多年的酒色却让蒋孝文的身体每况愈下，在酒精的麻痹中结束了自己的一生。相比较于哥哥的无所事事，蒋孝文的弟弟蒋孝武却表现出了大家风范，不仅出身名门，还从知名高校毕业，成为了当初大名鼎鼎的风云人物。可人算不如天算，蒋孝武的继承之路却被一次暗杀事件所打断。因为涉嫌刘宜昌暗杀事件，蒋孝武的政治前途自此一片灰暗。无独有偶，蒋孝文三兄弟的政治路全部都无疾而终。至于弟弟蒋孝勇已经处于地下总统的高位，还是最终免不了远走加拿大的结局。相比较于蒋经国的这3位儿子，另外2位，蒋经国和秘书的私生子蒋孝慈和蒋孝严却表现得更为独立。因为母亲的身份不被承认，这两位蒋经国的亲生兄弟只能隐姓埋名，过着悄无声息的生活。可他们虽然没有蒋家的光环，却靠着自己的努力，不仅考上了大学，还在自己选择的道路上越来越好。而蒋孝严的儿子蒋万安更是异军突起，在多年之后成为了宝岛政坛的一枝独秀。事实上，或许就连蒋介石自己都没想到，相比较于亲生儿子蒋经国后代的成果寥寥，并非亲生儿子的蒋纬国，他的后代反而成了最出色的那个。1963年出生的蒋孝刚，虽然不像蒋经国的哥哥姐姐那样，距离大权仅仅咫尺之遥，可他却从小展现出了自己的超凡天赋。读剑桥考律师，蒋孝刚后来甚至让宝岛的外交部门眼前一亮，不惜抛下橄榄枝，想要让他弃文从政。可蒋孝刚却对政治嗤之以鼻，不仅婉拒了邀请，时至今日依然在美国兢兢业业，从事着自己一生奋斗着的法律工作。从蒋介石的非亲孙子，到现如今蒋家硕果仅存的一个，不知道当年的一代枭雄看到现如今的结局，又会作何感想呢？我们明天再见。